边缘有效波形观测确认。能量传导方程计算完毕。物的中心就是阿德拉的本体。理论与实践都存在不可视的狭缝，而我所寻的真理必定存于二者交汇之处。显现彩虹桥，一切都在计划之内。样本采集完成，正在进行弱点分析。辅助系统全面开启，计算无误，实践的胜利正是理论研究的意义所在。拉开距离，要改变战术了。之前让你们侥幸逃离，现在总算该落幕了。施加幻觉的连接，逆向追溯就能发现你的真身。哎呀，我已经抓到你了。我是影科组海姆达尔，目前的研究方向是空间构型理论。你想亲自看看吗？正在等待数据同步，攻击目标已锁定，程序启动。接下我的光芒吧！哼，就用这鱼，洗净污秽。啊！都到这一步了，怎么这时候出错？算了，再来一次，确认操作人员信息，四方院，殖民。四方院，庚辰，从今往后与你并肩作战。啊，你怎么来了？不是说了让你老老实实在外面等着吗？哦，这样应该就差不多了。叫我过来干嘛？啊，管理员，哼，整天就知道捣乱。冰雪节快乐，管理员。今年的冰雪节，就让我来陪你一起度过吧。数量没错，管理员的那份，是我特别准备的，要是你能喜欢就好了。